张飞打头阵，那关羽肯定就是刘备的坚强后盾。为什么呀？因为关羽他不仅是骁勇，而且是足够的忠心。关羽到底有多忠心呢？忠心到刘备敢放心把自己的这个家里人家小妻儿老小都放到这个关羽的手里头，是吧？这大伙都知道啊，有一次曹操攻打刘备，刘备战败，关羽肯留下来，曹操那是相当高兴啊，不仅是给关羽封侯赐爵，是吧？三日一小宴，五日一大宴，上马金下马银，隔几天还得找关羽，还得唠唠嗑谈谈心，聊人生聊理想啊。要不有人就说呢，说现在年轻人应该跟曹操学一学，你谈恋爱搞对象的时候，要是有曹操刘关羽对关羽那么殷勤，有这股劲儿，那你什么心仪的对象拿不下呀，你说啊。哎，你别说，曹操还真就没把这关羽拿下。关羽啊，不仅是始终心系着刘备啊，最终咱都知道过五关斩六将，知道大哥的消息以后马上离开曹营回到刘备身边。大哥，二弟，大哥，二弟，大哥，二弟，大哥，我们这一别真是太久了。这件事儿除了关羽以外，别人还真就不一定能做得到。你说诸葛亮吧，诸葛亮他没有过五关斩六将那个能耐，他没有那武力值，是吧？张飞他也没有跟曹操俩搁那虚与委蛇的这个耐心，是吧？你跟我说两句早就跟你翻了，是吧？你别说了，是吧？我估计二家皇嫂也保不住了，是吧？关羽之所以能够得到这个曹操的信任呢，还是因为他忠义的本性，不然的话关羽也不会在华容道啊又把曹操放了，义释曹操吗？云长，还记得过五关斩将之时否？我不但不派兵追赶，还连派三个使臣沿途传令给将军访行。大丈夫以信义为重，将军深明春秋大义，此时难道忍心杀害故交吗？散开。将。所以说刚才觉得只看刘备对于张飞关羽这种安排，就能知道刘备这个人呐，洞悉人心的这个精准，分工这个精确，这是相当了。